I just left. Everybody wanna party. Come on, everybody, let's party. We like parties. Who's gonna party with us?欢迎光临。今天呢，我们店里面来了很多的 VIP， 不行，今天哦 ，VIP 来了六位哦，真的六位，我们待会服务要好一点，好，会注意啊。但是有一点就是说，我们 VIP 也是有分啦，分等级对不对？对对对，因为我们今天特地设置了三个区域哦，就是说如果他是来骗吃骗喝的 VIP， 我们就把他分配在第一排的草席这个位置，坐地上就好。对对对对对。那如果他是稍微 OK 一点的，有点 level 的，对，就让他坐后面的高脚椅。好，那如果他真的是超级 VIP，就请他坐我们的床，直接坐上去就对。对对对，所以待会我们要看清楚，没有问题。OK， 好不好？那我们来欢迎第一位 VIP。哦，可不可以先不要看，因为我怕等一下被你们赶走。我可不可以先宣传啊？没有办法，而且我们本身对你的这个花，这个蝴蝶结非常有意见。有什么意见？你自己看看你们的吧。没有，不一样，我们的比较精致。为什么你要带一个蝴蝶结来？因为我是 happy girl， 而且还有蕾丝。怎么样？你怎么可以蕾丝不行？等一下，你怎么可以对客人这么没礼貌？我是客人我们要先看看他到底是。我是 VIP， 是 VIP， 你们要搞清楚。请你把卡拿出来。我说过，我先不拿，我 VIP， 我要先宣传。哦，这客人好刁难。怎么哪有对客人？好，那我们麻烦你拿一下，我们宣传一下，送给你。No， 好，我省下来。那你要不要？我觉得这也是可以看他是不是真的 VIP 的一个这个根据，好不好？麻烦你拿一下。大家好，我是 Happy 哥哥张赛维。好，知道。OK， 我今天是来跟大家讲黑胶俱乐部 Number Two 已经发行了。然后 OK， 之前就是在那个数字的便利商店啊，就是大家都。就是很多人就是很支持，但是据说呢，最近有人买不到了。那可不可以请大家就是买不到是因为没有放吗？哦，不是没有放，都有，都有放吗？都有放，但我为了这件事，我去调查了很多间，确实是被买掉了。哦，所以待会儿我后面另外一位 partner 出来会告诉你们怎么买，但我来先告诉大家，我们要留伏笔。OK， 可以吗，娘娘？哎，郭鑫，没关系，等一下。这上面这什么东西？有照片，但是这不是他，什么照片？是我，我本有照片在，有照片的。这个是，他写的这是什么会员卡？张善维内地官方后援会保留最终解释权，这是什么？后援会的会员卡。对，而且上面你念一下，这最右边有几个字？对，最右边小字，现本人使用。对 ，VIP。等一下，那拿这个卡有什么好处？好处在哪里？讲不出来了，对不对？好处就是我是他们的，讲不出来，不是讲不出来。好处就是我拿这个呢，我不用密码，我就可以在网络上留我的言。不是，好乱啊！他们都帮我申请了一个区域，是我张善维本人专门使用的。等一下，我这样讲好了，如果今天郭台铭拿了一张卡，是可以直接通到他办公室的，你觉得这样很厉害吗？不厉害啊，是他办公室啊，我现在去的又不是我办公室。可是重点这不厉害啊，说真的。而且重点是这只有你可以用吗？是啊是啊，现本人使用啊，现本人啊，关我们什么事啊？内地官方后援会的人们，几亿有几亿人吗？把他赶下去好不好？ OK， 好，我跟你讲，还有客人要来了，有客人要来了，来来来，坐那边，坐哪里？坐地上啊，先坐，因为我们要看看。你以为拿这张卡能坐哪里啊？后面还有客人要来。一看就知道是大咖，真的，直接来，那个直接上，你坐下。不好意思啊，不能不抽，刚刚让你等太久了。对，我们在后面，你知道有多挤吗？哦，抱歉，其实有些人真的，一看就知道不用卡了。真的，一看就知道。那我们要不要？啊，来来，麻烦，直接坐床上好不好？真的，你们两个，我们待会再来招待你，好不好？还有水，还有水。不是善维，我跟你讲哦，你有机会平反的。不要看后面的人拿。等一下，好不好？好吧。反正你现在只能坐这。我们欢迎第三位客人。欢迎光临，欢迎光临。来，等一下，怎么了？干嘛？我怕彩花姐等一下又出来啊，所以呢？
人的意思是说，他可以直接一进到店里面就把这个店门关起来，不要让别人客人。没有那么高级啊，有这样，那是滨崎步才有这样子的客人，没有，台湾也有这样子的客人，可是我们没有到那个等级。哦，这样子啊，那可不可以麻烦一下？我们家贼难防啊，真的。那现在我们可以麻烦一下，我们可以看一下你的卡吗？我的卡就是我的金融卡，因为我所有的东西都来自这里面。我自己就是我的 VIP 卡。哦，可是不好意思，我们这边不是提钱的地方。如果你要领钱的话，我们巷口面摊旁边有间银行可以。可是我真的要附和一下王颖，现在这个年代，要得到尊贵的尊重啊，是那个脸就是你的卡。所以建明哥，如果说你进去了，买了很多的东西，然后他还跟你说，王先生，麻烦你借我看一下，你有没有卡？那感觉你训掉了，你不会买的。哦，所以你就是你绝对不会买的。所以那如果你要吃面的话，就去刚刚银行旁边那个面摊吃嘛，然后他不会跟你，而且还会帮你签卤味跟海带。对对对对对。那你告诉我有哪一家的卖卤味的、卖海带的，他有做卡给来宾，做卡给客人？没有，凭你的脸呢？啊？建明哥刚刚说卖海带、卖卤味这个休闲食品的 VIP 卡我有哈，他像流浪汉。还有你那个是因为王建明了不起，不是我也有。你有什么？你看，连我们其他客人都觉得不太不太亲切。他怎么会一个流浪汉坐在这边？他在卖他的东西啊 ，VIP 卡坐。而且我跟你们讲啊，他坐在那边，别人不会怀疑他不是流浪汉哦，因为造型吗？所以你就好好的坐着。你那个卡我真的有啊，你那卡只不过是王建明的特别版而已。没有，这是我没有特别要强调它，我只是强调它里面有里面的东西啊。不行不行，对，其实我为了不要得罪到，搞不好他真的是很大的 VIP。我们先让他先请他坐这个后面的高阶，感觉真好，后面会好一点，感觉就对了，对，感觉就对，他这样子坐比我高。高小雨，高小雨，高小雨。不公平！不是我跟你说，其实那个镜头一直对着你，所以其实还好。这对着我是让我出糗哎。我们欢迎下一位客人。上伟，你让开。OK， 不好意思，请应该会坐这里了吧？我们没有订外送哦。什么外送？烤乳猪吗？不是，那请问小姐有什么事吗？我来炫耀我的 VIP 啊。你的什么？你有 VIP 吗？开玩笑，这一叠都是。可不可以先出示我们店里的 VIP？ 可不可以先看一下他的手啊？啊？这样好像奶油面包哦。好棒哦！真的，人家都说猪手，你都说奶油手，奶油面包比较可爱一点。你好可爱哟！那你到底是什么卡？我呢，当然要符合我的形象。噔！这下会反光，会反光，把你的罩子拿走。各位观众，那个坐在那边的不要讲话。各位观众，麻辣火锅的卡。是的，麻辣火锅的卡听起来就还好。这个卡能干嘛？哎，有编号哎，那几号？它是全世界限量的吗？它不发 VIP 的。那你怎么拿到这张？对啊，你为什么？因为我一个礼拜报到4天，每天去吃就对了。对，我本来想认那个老板当干爹的，但是他就送我。你看，这是62号哎，干嘛？对啊，有什么好处？只不过是吃个麻辣火锅嘛。嗯，你看现场所有人去麻辣火锅，哪一个没有拿到折扣的？对啊，我们还不用排队。对啊，哎，这张卡可以吃到饱哎。吃到饱，如果要让你吃到饱是很厉害。好了，我跟你讲，我觉得因为萧慧珍，你这样讲就